这两节都用上了哈。这个煎鱼，煎小鱼，这个烤大虾，还剩啥呀？烤龙虾了，这虾真大，这虾真大。哎呀，别说小，今天晚上伙食硬啊，又煎鱼又炒虾的。对，一炒你搁勺子一扒拉，它就散个的，就是好了。吃点油的，再汤点油就扣没了。盘是什么玩意儿？盘是不是盘子吗？找盘子，我找铲子。那什么呀？嗯，顺点儿，顺点儿，顺点儿啊！哎呀，你看，我爸都扒掉了，铁锅煎大虾。还往里进呢，你看，这家伙残疾，有点罗小腿啊。你看你这造型，你还往出去走啥呀？就在那里待着呗，腿脚不好。这是特别照顾的啊。哎，这样式的，干巴的啊。这盘我跟你说，饭店要五十吧，五十下不来，就这一盘。都不砍的，怎么少了几个？好。你要拿到这个哎呀，那有啥整不了的？我来来个，你来吧。这些饭我啥没吃，你都给我。这完我都包了了，就完事儿。娘，搁点热饭，我兑点你热的。你快拿走吧，我这是正好这一盘子。吃点饭吃干仗，你这搁那里头凉，你兑点热我啥什么多少代理费啊？要1500。1500啊，1500贵。你干事业，我跟你说，你得支持你老公。你干事业，你别说1500、15000，你咱得该拿得拿呀。对，支持你。关键他现在他那啥呀？他太小啊。不是，你都得从小，都得从小干到大。你创业嘛，必须得咱们那背后得大力支持。是吃完了，咱这吃完了，这电钓鱼呀，电鱼。因为咱换点新鲜啊。北边有啊。抓四个，抓四个大姐。